传统的保健项目。运动的同时呢，也一定要做好保暖的措施，要根据气温的变化更换衣物，选择运动的项目。第二呢，就是避免情绪波动太大，情绪如果过于紧张激动，就会导致血压升高，也会让血液流动受到阻塞。我们要以平常心坦然地面对各种事情，越是岁数大的人啊，看破红尘了就不要太激动了，调整好自己的情绪。第三，一定要预防感冒，根据气温做好保暖的措施，防止上呼吸道的感染，防止炎症随着血液来到心脏，导致冠心病的发作。所以说呢，冬季的时候如果有基础病症的，比如说冠心病，那就更害怕感冒的发生，一定要防止感冒。第四呢，是戒烟限酒，保持清淡的饮食，避免辛辣的刺激，油腻的食物，特别是像血脂、血糖、血压过高的冠心病患者，要多吃一些膳食纤维比较高的食物，可以促进胃肠道的蠕动，防止便秘，避免在排便的时候因为过于用力导致血压上升，心跳加快，诱发急症的发生。冬季呢，是冠心病的